用来在家里烤火，春秋天可以用来炒菜做饭，好不好用？哥哥姐们是让你们说的，你们觉得好用你就留，觉得不好用咱有7天无理由，咱有运费险，你给我退回来就行啊。收的火能烧什么？烧有烟煤、无烟煤、煤饼、煤渣的蜂窝煤没问题啊。想烧什么你烧什么，烧任何燃料都没有烟啊。咱家内帘里面打了90多个气管孔，这就是我这炉子为什么没有烟的原因。上下这4排气管孔能起到个压烟灭烟反烧烟作用，下面2排进风的，上面2排压烟灭烟反烧烟。